哦。然后马太福音呢有一个解经书，它的名字叫做《天国的奥秘》，大家都知道马太福音是在讲，这是在讲耶稣他的出生、他的家谱，结果他的童年以及他的生命的经历，最后讲到他的侍奉。所以耶稣是这个天国的奥秘，是向我们启示的那个奥秘，他所做的一切，他说的话，都是这个奥秘当中的具体的内容。所以我们今天在你们的讲章上，第一句话我还是再强调一次说，马太福音它是强调耶稣是以色列和全世界的救主，他的到来是历史上最重要的一件事情。那么他的出生、生活、教导、死亡和复活都是预言的应验。那么今天我们要来到第3章和第4章，马太在讲述了耶稣的家谱和降生，就是第1章和第2章的内容。他的充满那个惊险的那个童年之后呢，他在第3章的一开始就跨越了一个30年的跨度。他一开始就开始讲说，那时有施洗约翰出来，所以这个时候这个那时呢是耶稣要出来服侍。那么他不是他在耶稣出来服侍之前呢，首先就介绍了这位王的先锋施洗约翰，这个是记载在旧约圣经上面，所以他完全应验这件事情。然后他才开始介绍耶稣的事工他的事工的这个预备，或者说我们就说序幕好了，他的那些受洗，他受试探，就是在第4章受试探，在第4章的内容和他最终他要走向一个事工的开始，他就要开始讲登山宝训，所以他是个非常的连贯。所以我们今天就是在讲第3章和第4章这2章的时候呢，我们主要的是有四个主题。第一个就是一定要讲施洗约翰，那第2个就是要讲耶稣的受洗，第3个要讲耶稣受试探，第4个就要讲耶稣刚刚开始事工做的几件事情，他就是来拣选门徒，就是讲这4点。那我们首先来讲那个施洗约翰的时候，我们就请我们来读圣经好吗？来请子华来帮我们读3章的1节到12节好吗？那时有施洗的约翰出来，在犹太的旷野传道说，天国近了，你们应当悔改。这人就是先知以赛亚所说的。他说，在旷野有人声喊着说，预备主的道路，修直他的路。这约翰身穿骆驼毛的衣服，腰束皮带，吃的是一个什么人，他要做什么，他说的是什么话。第2个就是他为当时的犹太人受洗。那么4福音书都记载了施洗约翰这个人物，他在耶稣之前出场，他最明显的这个原因和最重要的原因呢，就是与耶稣所要传的信息有关。耶稣的信息的中心就是悔改，就是讲天国近了。一个人如果他不悔改，他就无法回应神，成为天国的一个分子。所以天国近了，我们的回应就是要悔改，这个是不能跨越的第一步，是于施洗约翰出来的一个最重要要传达的一个信息。因此在这个第3章的1到2节呢，施洗约翰呢就发出了一个先知的声音。那个时候再看第1章哈，那时有施洗的约翰出来，在犹太的旷野传道说，天国近了，你们应该悔改。那么我们都知道，在新约跟旧约之间有一个430年的时间是没有先知的声音的，那个是神的 silent 的阶段。所以在旧约的时候，先知的声音一直都是很令人尴尬的。所以这时候说，如果说有一个先知出来说话的话，那么这个话是神对他的子民一个非常重的话。所以今天的教会也是一样，先知的话总是不是那么悦耳，但是神要差遣他的仆人，他的先知要向这世代这百姓说话。那么约翰的故事呢，有4条主线。
第一条就是他是一个传道者，这就是第一节说的，他出来传道。那么他是谁？他为什么有资格说来传道呢？其实圣经记载的，他就是一个声音。第3节说的哈，他就是一个声音。但事实上，他是一个伟大的先知。在马太福音的11章，耶稣这么说：施洗约翰，耶稣这么说哈，他说，他们走的时候，耶稣就对众人讲论约翰。他说：“你们从前出到旷野是要看什么呢？是要看风吹动芦苇吗？你们出去到底要看什么？要看穿细麻衣服的人吗？要看穿细软衣服的人在王宫里？你们出去究竟是为什么呢？是要看先知吗？所以在旷野我们是要看先知。而我告诉你们，是的，他比先知大多了。经上记着说，我要差遣我的使者在你面前预备道路。所说的就是这个人。我实在告诉你们，凡妇人所生的，没有一个兴起来大过施洗约翰的。然而，天国里最小的人比他还要大。所以这句话就是说，施洗约翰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在耶稣在这一段经里头就讲得很清楚。那么3本的辅类福音，就是马太、马可和路加，都引用了以赛亚书49章3节来形容约翰。这节经文就实在是太重要了。我们说他是个先知，那么先知他是要做事的，他要说话。他说的是什么话呢？他说的是什么话？我们看一下，以赛亚书。那个在马太福音上都记得哈，我还是把它翻到原文。40章3节。40章3节对，你说。40章3节哈，以赛亚书4章3节，40章。49章3节。应该是40章，应该是40章，我打错，40章3节。谁先来说？有人声喊着说，在旷野预备耶和华的路，在沙漠修平我们神的道，一切山洼都要填平，大小山冈都要削平，高高低低的要改为平坦，崎崎岖岖的必成为平原。所以这个施洗约翰他要说的话，他是因为这句话才出来的。那么这节经文我们说它极其的重要，因为它是神安慰他被放逐的子民的话语，这个实在太重要。因为以色列的百姓在那段被放逐的日子里面，完全他们一直在等候来救他们的那位弥赛亚，但是他们不知道他是谁，他什么时候来。所以这个时候施洗约翰就出来喊了这么一声，他就是表示说，以色列民这个受苦的日子，他们就是要过去了，他们的罪要被宽恕。约翰就是从这个背景出来，他喊说他预备神的道路，也就是预备这条道路，所以他就是要告诉以色列人，弥赛亚要来了。这个信息是历世历代，他们以色列百姓也是历史历代的先知所等待。施洗约翰就是这样的一个传道者。那么他是在旷野里传道，大家刚才看到，约翰是一个传道者，他是在犹太的旷野传道。在以色列的历史当中，有非常重要的40年是在旷野里面度过的。摩西、大卫，还有许多的属灵的领袖，都曾经在旷野里面度过一段岁月。像以利亚，他就是在这个非常炎热的沙土为家，他在旷野度过。他偶然他会出来挑战亚哈王，呼吁他悔改。而约翰呢，是跟以利亚非常相似的一个传道者。无论是他传的信息，还是他生活的环境，甚至连他的衣着，都跟以利亚非常的相近。他的出现呢，就应验了以利亚的预言，说：“看哪，耶和华大而可畏的日子来到之前，我必差遣先知以利亚到你们那里去。”所以犹太人就相信，在弥赛亚来之前，以利亚会再来。
或者就是说有一个做神的先知的人会来，会在弥赛亚之前来。那么这位先知来的时候呢，那就是弥赛亚要来了。这个先知要做王的先锋，所以现在约翰做的就是这样一个做先锋的这件事情。从属灵的角度上说，旷野是我们与神相遇的地方。这是在以色列的人的经历当中，在每一个属灵领袖的经历当中，这就是一个旷野的属灵的意义。摩西、大卫、约翰和耶稣都曾经来到过旷野，所以今天对我们每一个个人来说，我们与神相遇的地方，是我们灵性被提升的地方。这个地方是旷野，所以我们如果有遇到旷野的经历，我们一点都不要慌张。我们这个是一个神预定好我们要遇见他的一个地方。那么对教会来说，在基督再来之前，教会等待耶稣降临的地方是旷野，他在那里被养活，这是神的应许，在启示录的12章14节。教会在旷野等待耶稣，但是他在那里被养活，这是旷野的主线。那么第三个主线呢，就是约翰为犹太人施洗。我先讲一下这个背景哈。约翰为犹太人施洗，这是一个令当时犹太人震惊的一个新鲜事。为什么呢？因为以色列人从来没有见过有人为犹太人施洗。犹太人都知道洗礼是怎么回事，但是在他们的历史当中，都只有外邦人才会接受洗礼。外邦人要归信犹太教的时候呢，他们必须要经历3个仪式：洗礼、割礼和献祭。在读那个就是旧约圣经的这个结经的时候呢，那个老师特别的讲到说，犹太教是一个不按血统的信仰。什么意思呢？就是对吧？丽丽也知道，它是不按血统的信仰。它不是说这家人世世代代是犹太人，他们就是犹太人。这个犹太人是按信仰来归入这个信仰的，就是说我信，按信心来归入，我信。所以不管你是什么人，是犹太人，是撒玛利亚人，是全世界各地的人，你只要你有对这个犹太教的信，就可以归入他们的信仰。所以在他们历史上就一直有这个一个这样的仪式，就是外邦人可以经过洗礼、割礼和献祭来归入他们犹太教。那么受洗的仪式呢，就是要除去一切外邦人的不洁，他们的崇拜的偶像以及他们的生活习惯。那么那一家人呢，他们每一个成员都要到水中呢洁净自己，这就是洗礼。当他们这样做的时候，就代表他们的罪被赦免了。那么此外呢，这一家所有的男丁要接受割礼，然后这一家之主就要献上祭物。在这3个仪式当中呢，洗礼是最重要的，因为它富有一个象征意义，就是外邦人与这个经过红海的犹太人合而为一了。因为经过红海，以色列人经过红海，对以色列人来说是一个最重要的一个事件，就是他们立国。那也因为呢，这个只有洗礼这个仪式是全家都参入的一个仪式。那么约翰的施洗呢，就很可能是源自这个仪式。但是外邦人归信受洗与约翰的施洗有3个非常显著的不同。我们这个讲义上有看到。第一个就是约翰为犹太人施洗，表示犹太人不能凭着他们的祖先的传承来得救。因为施洗是一个得救的一个仪式，所以犹太人不能凭着他们的祖先得救，所以他现在是为犹太人施洗。第二个呢，就是在约翰的施洗的过程当中，受洗的人呢是必须被约翰施洗，他不像外邦人在受洗的仪式中是自己洗自己，就好像给自己洗了个澡一样，他是自己洗自己。但是现在要进入的是一个天国，不是归入一个犹太的宗教，所以他归入天国的时候呢，人不能自己使自己成为一个合格的人，必须有另外一个人为他施洗。那么第3呢，就是约翰的洗有一个末世的意义，这就是天国的奥秘。它的目的呢，是要使人脱离将来的愤怒，这个非常非常重要。因为
那个在以赛亚书已经说了这些的这个预言，而且他们在河里头洗呢，是在一个流动的水中洗，那么就象征着从神的宝座而来的一个赦罪之恩。因此，约翰是坚持说，悔改的意思是降服于神的审判。这条河就像是神的一条审判的河，又是恩典的河。那么在这个两层的意义上降服呢，实际上就是一个就是脱离将来的愤怒，或者就是从象征的意义上说，借着这个悔改进入这个河水，表示对耶和华神的完全的降服。这是约翰施洗的这个3个非常重要的意义，它跟犹太人原来的那个外邦人归入犹太教的那个洗礼是完全不一样的。因此，我们有一个认知，就是说，守住宗教的条规，得到宗教的传承是远远不够的，它不能使人得救。在这点上呢，法利赛人和撒都该人都绰绰有余了。他们守住了宗教的条规，也传承了宗教的这个传统，有了宗教的正统性，也是不够的。作为亚伯拉罕的后裔还是不够。假如我们没有从心底里发出悔改，那么弥赛亚的国度是在弥赛亚国度里头，它没有一个叫做属灵的生命，因为我们后面还会看到有圣灵降临这件事，它没有属灵的生命，所以这个在第3章当中，那个约翰就是对那个法利赛人就说了那些话哈，说你们这些毒蛇的种类，谁指示你们逃避将来的愤怒呢？那么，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重点啊。假如我们有正统的传承，是亚伯兰的后裔，或者我们今天就像在教会里头一样，我们很多人都认为说，我已经接受了洗礼，而且我都有参加教会的聚会啊，我都参加各种各样的活动，就足够能够保证我的永恒的地位。在这里，他告诉我们，假如没有从心底发出悔改，我们在弥赛亚国度里是没有这个属灵生命的。只有检视我们自己是否能够结出那个与悔改相称的果子，这是这个信息对我们一个非常重要的提醒哈。这是约翰的施洗。那么第4条主线呢，就是圣灵。圣灵这个主线也是太重要了。旧约的作者呢，已经都非常清楚的向我们讲述了神的灵这件事情。但神的灵在世界这个被创造的时候呢，彰显了神的大能，也向先知启示神的心意，也赐给某些特殊的能力给某些人，比方说像扫罗啊，像7天上3孙，神的灵赐给了他们能力，也向他们启示他的心意。但是神的灵并不是人生来就自然拥有的东西，它与生命不一样。生命是什么呢？生命可以区别这个人是活的还是死的，这个是一个生命使人区别这个的元素。但是圣灵的来临呢，表示我是这里说的生命是肉体的生命哈，是可以区别这个是死人还是活人。但是圣灵的来临呢，是表示神的大能注入了人的生命，这个生命就是一个属灵的生命，就另外一个生命的意思。所以它临到的方式和时间是不由我们这个人来掌控，是完全按照神的意思。所以旧约的先知呢，也是一直的盼望，将来有一天，很多的人都能够得到这个圣灵的恩赐，因为这是表现出神的灵进入了我们这个活着的那个肉体的生命。所以当约翰出现的时候呢，他预想到这个神的灵被赐下的日子快到了，因为他是为谁来做预备呢？他是为神的儿子耶稣基督来做预备。人的罪要得到赦免，圣灵要浇灌下来，这是他非常想要的事情。所以这2件事情是完全属于神大能的事情，只有谁能完成？只有耶稣来完成。而他自己呢，他说给他解鞋带都不配。所以我们看到这里一个很值得注意的地方，就是约翰他从来都不说他自己有能力赐下圣灵，他是强调说圣灵的恩赐是借着耶稣而来的，而他的施洗呢，并不是使人的罪能够得到赦免。在马可和路加福音当中说到，
约翰的洗是导向罪的赦免，是导向罪的赦免，他并不能使人的罪得赦免。所以约翰在最后这个第3章这个地方，他举了一个例子啊，看他在什么地方举了一个例子啊，在11节12节里面，他用那个收割的这个比喻来说审判的日子会像风和火一样临到那些不肯悔改的人。在第3章11节之后再说，他说风在剥羊的过程中呢，会把谷粒和谷壳分开，而火灰呢会烧到这些谷壳和残株。约翰的意思就是说，神会赐下，不仅会赐下饶恕，而且还会借着这位他所宣告的弥赛亚赐下圣灵。这个也是约翰他在做预备的工作的时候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工作的内容。他预言耶稣会赐下圣灵。这就是我们第一部分要讲关于施洗约翰他的为耶稣预备道路的四个重要的任务和他的功能啊。那么第二部分我们就要来看第3章的13到17节，讲到耶稣的受洗啊。我们也请一个我们请这个位叫谁丽玲，你来读一下好吗？好的。3章13到17节。当下，耶稣从加利利来到约旦河，见了约翰，要受他的洗。约翰想要拦住他，说：“我若受你的洗，你反倒要上我这里来吗？”耶稣回答说：“你将这样洗我，因为我们理当怎样正诸般的义。”于是约翰洗了他，耶稣受了洗，随即从水里上来，天忽然为他开了，他就看见神的灵从盒子降下，落在他身上。从天上有声音说：“这是我的爱子，我所喜悦的。”这个经文我们真的是非常的熟悉哈，所以我就要从开始讲说，耶稣的受洗它非常重要。但是对耶稣的受洗呢，有很多的疑问啊。耶稣的受洗这件事情，4个福音书都有记载。那么当施洗约翰出来预备君王的来临的时候呢，很多的犹太人就跟随着约翰走进了约旦河，为这个国家和为这个个人的过错来认罪，并且向神来呼求。这个是自以斯拉的日子以来，不曾有过这样一个全国人民转向神的这样的一个警醒的时刻。所以呢，时机已经成熟了。耶稣这时候出来，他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跟其他人一样，在河里头受洗。那马太福音记录的这个耶稣受洗的故事呢，就是非常有意义。他非常清楚地表明，因为施洗约翰在前面为他开了道路，施洗约翰已经传了一个悔改的信息，所以这时候呢，耶稣就是公开的表达他完全认同施洗约翰所教导的一切，他也预备好了他自己也要走同样的这样一条路，所以他要预备好，他自己要走进这条河里头。当他从这条河里头上来的时候呢，他将会充满神的生命。他也预备好了，这是非常重要的。他要与仆人和以色列中心的渔民这个身份来认同。这里头仆人我们是都知道这个意思，但是以色列中心的渔民呢，这是一个旧约里头一个很大的一个题目，就是神为以色列民存留了语种，大家有这个印象哈？所以这个部分呢，就是为什么神没有使所有被掳了以后仍然存留的那些渔民呢？神的对以色列国有他一个历史的心意，他最后要拯救这个国家，最后一定要让这个国家在这个地上成为他自己是一个神的国民，是一个荣耀的见证。所以耶稣也认同了这个渔民的身份。所以今天我们所有的基督徒受洗当中的重要的主题，比方说悔改，比方说罪得赦免，比方说公义的成全，以及耶稣是神的儿子，他应许要赐给我们圣灵，这些
都源自于耶稣受洗这件事情，都源自因为耶稣自己认同了这个真理，认同了这个信息。但是历代以来呢，对耶稣受洗这个事情呢，就一直有一些争议哈。比方说，第一点我们看，为什么耶稣要受洗呢？因为约翰是呼召人来悔改，但耶稣有什么理由需要悔改呢？我们在第15节当中看到说，耶稣说：“因为我们理当这样尽诸般的义。”所以根据这个意思呢，义是约翰要求所有前来受洗的人要有这样的生命的素质，就是义，是公义，神的公义的完成。当耶稣愿意接受这个洗礼的时候呢，他就是在表明一个态度，他跟其他人也一样，是愿意把生命全然的献给神，这是义，也是承诺他的一生都要追求圣洁，这就是义的，要行诸般的义。那么耶稣受洗，可能还有其他的原因，因为这个时候约翰宣告了弥赛亚来临和他的事工就要开始的时刻。那么将来呢，他要走上十字架，为所有的人先尝神的震怒，也是为世界的人提供一个神说不出来的那个怜悯，那个巨大的神高深莫测的那个怜悯和爱，就像在十字架上，他要完全的与世人的罪认同一样。这个受洗呢，就标志着他准备要接受为世人赎罪的这样的一个使命，这个很重要，这是真的是很重要。这是第一个，就是尽诸般的义哈。这里头讲到了，他要认同，他要把生命献给神，一生追求圣洁。特别是他认同，他接受了要为世人，要接受神给他为世人赎罪的这样的一个使命。那么第二个争议是说，耶稣啊，可以对，对，因为您讲的这个跟讲义上没有，能慢一点吗？哦，好的，对，我就是想，对，就是那个第一个为什么要受洗？第一个为什么讲的是义，对，要尽诸般的义。那么这个义是什么的意思呢？就是他要就是献给神的义，献给神，然后追求圣洁。第二个义就是对耶稣来说是非常特别的，他要承接一个使命，这个使命是为世人赎罪，因为他要在十字架上，他要承担世人所有的罪，所以他要先进那个审判的河里头去，和恩典的河，他等于是要承受这个神的刑罚，并且要带出那个神的爱和怜悯，就是这两条，所以他必须要做这件事，他必须要先经历过这样的一个事情，这样可以吗？对，我可以，你们如果就我可以把所有的那个讲章所有全文都发给你们，因为我有的时候是想说大家就可以注意听，要不然的话就全部写出来，你就看着就不会注意听，对，没关系，这是完全可以的哈。对，我就把讲章全部就内容全部发给你们。那么第二个争议是什么呢？第二个争议就是说，耶稣不是早就有了圣灵，因为他是神的儿子了，对不对？那么为什么要通过受洗来公开的来宣告这两个事实呢？为什么要公开的这样来宣告？所以这里头有一个重点是，我们不要忘记耶稣是神，但他同时他是人，因为他也是人，所以他的使命、他的身份和他的全然的顺服，在他受洗的这一刻，他必须要领受一个保障，就是从天上来的这个圣灵的降下和圣灵的这个他的儿子的身份的确定。他诚然是神的儿子，他诚然是被神的圣灵装备的。他从水里出来，是天上的声音证实说这是我的爱子，并且受圣灵的时候，他实际上是把神的国从天上领下来的。因为他这个时候他在地上，他是作为一个神，也是作为一个人。这样可以，这样明白吗？这是第二点啊，这是第二点。那么第三个争议就是说，从天上来的声音到底是什么意思？
为什么会有声音从天上出来？就是用这样的方式好了。那么这个声音呢，我只能简单的说，其实这里还有很仔细，但是我就不能讲很多那个，就是简单的说，这个声音代表了长久以来上帝的缄默已经现在结束了。上帝这时候要向人说话，因为神的国降临了。他应许的这些，他的应许在应验的这个时候，他要向世人证明说，耶稣，我的儿子来了，我的国降临了，就是这个意思，啊，就是这个意思。那如果详细的说，还有什么这个声音里头的这个一些什么那个叫希伯来文啊什么的，就我也说不出来，说啊，所以这个就是第3章的内容。我是想说有2个思考题，大家可以想一想哈。一个就是约翰为什么对法利赛人和撒都该人说毒蛇的种类都少1个字，谁只是你们逃避将来的愤怒呢？这个地方其实我过去就是在读的时候也是非常的 confused， 因为法利赛人和撒都该人他们的从血统上宗教的传承上是完全是正统的，但是他们被说是毒蛇的那个种类，那么难道说他们的祖宗变了吗？变成毒蛇的那个类型了去了吗？所以他们要结出悔改的果子结出果子与悔改的心相称。这个我觉得是我们对我们自己的生命是非常一个恰当的一个提醒。其实我们要非常注重我们内心真实的悔改，这就是这个意思的那个这句话的意思。那么还有就是我们要很仔细的思想耶稣受洗礼的意义。耶稣受洗礼的意义其实不光是对耶稣承接这个使命非常有意义，因为耶稣他是一个非常独特的人，他要承担的是没有人能够做的事情，就是他要上十字架。但是对我们来说有什么意义呢？今天我们跟随耶稣的人都要背十字架，就是这个意义啊。我们这个地方是可以反复的想一想。那我想说现在因为第3章讲完，我们可不可以稍微休息一下？你们也可以动一动，或者说你们就或者有什么问题你一时想到了就也随时可以问一下，就稍微休息1分钟，动动，然后我们再讲第4章，也第4章内容也非常快哈。现在已经40分钟了，休息5分钟嘛。你们想动动就动动，喝口水。后面有水吧？动，对身体有好处。后面有水，大家可以喝点水啊。1点开始到6点到3点半。到3点整。到3点整。那么人的命运就是说，最后一定要悔改向神的时候，我们才能够被罪得赦免，然后我们才能得永生的生命。所以耶稣就是认同这个人的这个要罪得赦免，要悔改，要罪得赦免，然后才能够被救赎这样子的一个过程。耶稣就自己先走了，其实这就是耶稣要受洗的意义，这样子，因为他最后他要承接那个使命，是要上十字架的使命。好，那我们就现在开始讲第4章哈。第4章从1到11节是耶稣受试探的故事。我们先请一位来读一下圣经好吗？那个Julie帮我们读一下1到11节啊。随后，耶稣被圣灵带到旷野，受魔鬼的试探。耶稣禁食了40周夜，就饿了。试探者前来对他说：“你若是神的儿子，就吩咐这些石头变成食物吧。”耶稣回答说：“经上记着，人活着不单是靠着食物，更要靠着神口里所说的一切话。”随后，魔鬼带耶稣进了圣城，使他站在殿顶上，对他说：“你若是神的儿子，就跳下去吧，因为经上记着，神为了你会吩咐自己的使者用手托住你，免得你的脚碰到石头。”耶稣对他说：“经上又记着，不可试探主你的神。”最后，魔鬼带耶稣上了一座极高的山，把世界各国和各国的荣华都指给他看，并且对他说：“你只要跪下来拜我，我就把这一切都给你。”但耶稣说：“撒旦走开！经上记着说，当拜主你的神，单要侍奉他。”于是魔鬼离开了耶稣，有天使来服侍他。阿门。新译本。对，他读的跟我们新翻和合本。新翻和合本。有人很有一个像口语化多了几个字的，那种口语化还有意思是一样的。
你给我买的就是比较新的啦，对，香港的那个叫是金直的，直的还是横的？它是捏横的，横的，它那边好像横的嘛哈。直的还是横横的？哪儿中英文的？中英文的。好，那么神为什么会允许试探临到人的身上？这个是基督徒最经常问的问题啊。对，为什么要临到这？那现在就是说，不管这个答案是什么，我们就在这段经文里头就看到，神允许试探临到耶稣，这个是耶稣跟我们都一模一样，但是他没有犯罪的这个一个特别的一个记载哈。所以就是说，往往在一个属灵高峰的经验之后，我们很注意一下哈，往往在经过一个属灵高峰的时候呢，经验之后呢，试探会来临。这真是仇敌的工作。这个时候呢，试探呢会帮助我们厘清什么是我们的情绪，什么是属灵的生命，什么是我们情绪的高涨，什么是属灵生命的得胜和成长。这个是神太智慧的一个做法。它不是要我们光活在一个高峰当中哈，它是要我们单来依靠他所赐的话而活。所以神刻意的允许试探临到我们，不光是临到耶稣。今天在这里我们看到耶稣的身上，也代表这不代表他的祝福已经离开我们，而是要我们学习来区别什么是感觉和情绪，什么是真实和长久的，在神里头是永恒的。那么试探它最好的艺术就是使我们的属灵的生命就更加强壮。可是这些试探对耶稣来说是什么意思呢？如果我们今天觉得，因为我们在这个世界上，在今生也会受到肉体的情欲、眼目的情欲和今生骄傲的这些试探的话呢，那么耶稣是为了演一遍这个胜过试探，然后给我们做一个榜样。这样的认识呢是不够的，是远远不够的。其实这个意思还比这个更深。那么耶稣所受的试探有一个更加重要的作用，就是跟这个耶稣所受的试探是跟耶稣他所领受的这个弥赛亚的使命有很大的关系。这些试探对神的儿子特别有意义，因为他刚刚领受了一个非常清楚的意象，神将一个重要的使命交付给他，他是神的爱子，他身上受圣灵。那么他现在要如何去实践他的这个使命？他要如何带领百姓来归向神？他要采取的这个姿态是我是一个征服的王者，因为他是天国的君王。他的姿态是我是一个征服的王者，还是说我是一个受苦的仆人？这是耶稣受试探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点，是他的这个受试探的焦点。那么刚才已经读过这段经文，也是我们非常熟悉的，所以我现在就不准备把这3个试探都展开来讲啊。那因为上次在马太福音的那个正道当中，我正好就讲了这篇耶稣受试探的信息。当时我就记得我那个提纲就是把自我的价值交给神，把安全感交给神，把生命的主权交给神。实际上试探的背后都是我们跟神的关系，不是这件事情表面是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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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最后的背后是每一件事情的背后都是我们跟神的关系的。所以这是我就是领受说，耶稣在试探当中，他其实试探不是肚子饿不饿，不是他要不要掌握这些权利，也不是他真的他有没有生命的威胁，他最大的试探是要不要单单敬拜神。这个是我们在这个这个节的第4章的第4章的第10节，我们看到，因为经上记着说，当拜主你的神，单要侍奉他。这是试探的最重要的点，是我们要不要单单的来敬拜神。敬拜神的意思就是完全是神掌权，所以我在我的生命当中一切的经过、环境当中一切的事情试探，最关键的是我跟神的关系是什么，而不是我跟这个事情的关系是什么。所以，因为他的使命和他要面对的那些痛苦他都不能在跟神的关系上有半点的闪失。这是我看到的那个试探当中的问题。
所以其实对我们来说，试探的意义是一模一样的。因为什么？耶稣在这里的受试探，是对我们生命一个最大的一个财富呢？就是我们虽然不是上十字架的那一位，但是如果我们今天不背我们的十字架，实际上我们跟耶稣就完全无份，跟天国无份，跟圣天父一点关系都没有。这是我们耶稣受试探对我们生命的意义，是我们也要像耶稣一样背十字架。背十字架的目的是我们完全单单的来敬拜神，在环境当中一切的试探当中，在一切的难处当中，我的重点我就是放在这件事情，我跟神怎样建立关系，我就得胜了，就是这样。所以我就对关于试探，我就讲这些，可以吗？就不再展开来讲，因为那个是粮食和那个，当然还有它很多丰富的意思哈。但是我是觉得在这个地方，它的要点是我们的生命要单单侍奉神，单单敬拜神，这个是最重要的要点。那篇正道里头，一个是自我价值，一个是安全感，还有一个什么？我觉得就是生命主权啊，生命主权，生命主权交给神。所以这是魔鬼对我们的试探，就是看你能不能把这三个东西都交给神。你交给神，其实跟我们跟神的关系就没有破口，跟神关系没有破口，我们从就没有办法进来，就是这样。但是是很难，但是我们的心智也是要朝着这样一个心智。所以，那如果可以的话，我就再讲下去。这样，耶稣的事工哈，耶稣的事工是从12节到25节，我再请Alice 帮我们读一下好吗？这在4章的12节到25节，你可以读得慢一点，我们慢慢读，就边读边那个边想啊。耶稣听见约翰下了监，就退到加利利去，后又离开拿撒勒，往迦百农去，就住在那里。那地方靠海，在西布伦和拿弗他利的边界上。这是应验先知以赛亚的话说：西布伦、拿弗他利地就是沿海的路，约旦河外外邦人的加利利地。那坐在黑暗里的百姓看见了大光，坐在死荫之地的人有光发现照着他们。从那时候，耶稣就传起道来，说天国近了，你们应当悔改。耶稣在加利利海边行走，看见弟兄2人，就是那称呼彼得的西门和他兄弟安德烈，在海里撒网。他们本是打鱼的。耶稣对他们说：来跟从我，我要叫你们得人如得鱼一样。他们就立刻舍了网，跟从了他。从那里往前走，又看见弟兄2人，就是西比泰的儿子雅各和他的兄弟约翰，同他们的父亲西比泰在船上捕网。耶稣就招呼他们，他们立刻舍了网，别了父亲，跟从了耶稣。耶稣走遍加利利，在各会堂里教训人，传天国的福音，医治百姓各样的病症。他的名声就传遍了叙利亚。那里的人把一切害病的，就是害各样疾病、各样疼痛的，和被鬼附的、癫痫的、瘫痪的，都带了来。耶稣治好了他们。当下有许多人从加利利、底加波利、耶路撒冷、犹太、约旦河外来跟从他。好，这里就是讲到耶稣出来服事了。他说，以赛亚书的这个先知的这个预言说，当大光照到他们的时候，这行幽谷有光要照着他们。从那个时候开始，耶稣就传起道来，就说的是跟那个，现在我就开始讲耶稣的事工哈。那么前面第3章讲到约翰施洗呢，施洗约翰呢，就是侍奉告一个段落，他的结果呢是下到监牢里头去，是吧？那这件事情对耶稣来说也是很重要的一个事情，就是预示着耶稣将来也要面对苦难，但这个苦难当然是深重的更多。那么耶稣的事工是从很卑微的加利利开始，那个地方是什么地方呢？是一个靠近外邦人的地方，就是所以马太呢是要向他的犹太读者来说耶稣普世宣教的一个先例。
这里头有一个这样的含义，就是这个地方是外邦人和犹太人他们混合居住的地方，有外邦人。那么，所以耶稣在这个时候要天国的降临，不仅是降临给以色列，也降临给全世界的人。那么，以赛亚先知所预言的大光，就是耶稣讲的这句话：“天国近了，你们应当悔改。”这句话也同样是耶稣出来传道和他的侍奉，是延续了施洗约翰所讲的悔改的信息。所以，施洗约翰就是为耶稣预备了这样的一个道路。那么，接下来我们就看到他开始呼召门徒。当时我也是看一个资料上写的哈，那我确实没有自己去考察过，但是我就说出来给大家听一下。当时老师和学生这样的关系呢，它比较松散，在当时的那个犹太人中间。那么老师他是周游各地去讲学的，他不是像到一个课堂去哈。那么到了这个学生的这个所在的这个城市呢，学生呢就放下手边的工作，就去听老师讲课。那么等老师讲完课走了以后呢，学生再回去自己的工作，这样一种师生关系，他们就是又能够从事自己的生活的职业，他又能够学到这个就是像这个学到他们这个就是犹太教的这些东西哈。那么解经家就告诉我们呢，这个是西门、安德烈和雅各和约翰，他们当时呢实际上已经是耶稣的门的学生，已经有一段时间了，他们之间维持的是这样的一种关系。但是这一次来呢，耶稣对他们要求就不一样，不是说你听完了你就回去做你的工作，他是要求他们要放下原来的工作，要专心来跟从他，因为耶稣要出来侍奉，这个他的侍奉是跟天国有关系。那这个时候，耶稣呢就给他的门徒、学生有一个应许，他说：“我要叫你们得人如得鱼一样。”这是一个应许，因为他们原来是打鱼的。那路加呢，在这个地方也有记载，他当时的路加福音记载耶稣的话，他是说，在路加福音5章那里记载说：“从今以后你们要得人了。”从今以后你们要得人了，因为路加的那个看法哈。这是也是解经书上说，得人和得鱼是两个不同的工作，因为这些门徒原来是打鱼的，所以讲得鱼。那么得鱼是让活鱼变成死鱼，这个我们都知道嘛，掉下来就死了嘛哈。那么得人呢，却是让死人的生命让他成为活人，这个是耶稣对这个事工的本质上指出来给门徒。所以就是说，你们今后你们要得人了，你们要让死人变成活人了。但是马太和马可呢，他的记载不是这样说，他是说我要叫你们得人如得鱼一样。那在这里也有一个很深的意思，耶稣是说他们在得鱼方面是能手，是有成就感的，但是只有借着跟随耶稣，他们会学到一个得人的本领。他们已经有得鱼的本领，但他们现在要学的是得人的本领，以至于他们会把得人的这件事呢做得跟得鱼一样的好。这样会很绕口啊，听明白吗？就是说他们会得人，这个人得人，不管这个得人是得鱼是死变活还是活变死，但是他们会得人，而且这个得人呢是跟随着耶稣，他们就能跟得鱼一样的好，做得一样好。而且他们过去是从得鱼当中得到成就感，现在他们要从得人当中得到天上的奖赏，要得到那个属天的满足。这是一个耶稣呼召门徒的时候，这里其中有这样的一个很深的意思在里面。所以我们就看到这4个人呢，是完全是用信心来回应耶稣的呼召，他相信耶稣的应许是会实现的，所以他们的表现呢，他虽然没有这里讲很多话，他们的表现就是立刻舍了网，舍了船，别了父亲，跟从了耶稣。所以后来他们成为这是耶稣最那个什么的门徒啊，是那个使成为使徒。这是耶稣呼召门徒。那么下面又看到说，耶稣呢，他事工的范围是当时是局限在加利利。他为什么当时只在这个很小的范围内呢？说实话，我也不能把它解释成什么，因为经上也没有说。但是我慢慢会看到，这个地方呢是犹太人和外邦人混合居住的地方。那么耶稣的
事工，当时的事工在3个方面，一个他就在犹太会堂教训人，他传天国的福音，再就是他医治百姓各样的疾病。这里的百姓就不光是犹太人，还有外邦人，所以他实际上在为他将来这个要传讲天国的律法的时候做一个铺垫。他一方面在犹太的会堂来传讲、教训人、传讲天国福音，一方面他医治百姓的疾病。那么因为这样呢，他这个名声就传遍了。当时他传遍了以后呢，他说传遍了叙利亚。叙利亚这个地方呢，是完全是一个彻底的外邦人居住的地方，跟犹太人就没有关系了。他的名声甚至传到了这样的一个地方，所以当时就是说，马太就记载说，那里的人把一切害病的、害各种各样的病的人，这边都记载着，就带到耶稣的面前来，让耶稣来治好他们。这个地方是呼应了先知以赛亚的预言。以赛亚预言到这个，他就会治好各样的疾病哈。那么马太这个时候最后一句话，他就是说，这时候有许多的人从加利利、约翰河东、耶路撒冷、犹太、约旦河外来跟随他。这个范围已经不是在原来刚开始出来的时候的那个加利利那一块地方，而是东南西北全都覆盖了。这个时候，耶稣的名声非常的大，影响也非常的大。他就是为第5章他要开始讲天国的律法的时候来做了一个预备。这时候他有了这么样的一个听众群这样。这就是耶稣在第4章所写到的，耶稣呼召门徒，然后耶稣做了一个施工的刚刚开始施工他的工作的内容、他的范围以及他的果效。这就是第4章讲到耶稣受试探这个部分，因为试探这个部分我讲的比较简单，然后耶稣的工作，所以我觉得这个第4章呢，我们的重点是在耶稣为什么要受魔鬼的试探，我们要看神的心意是什么。第二个是耶稣呼召门徒，他的那个应许当中就是得人如得鱼，有什么意义？这2个给他抓住，我想这讲咱们就抓住了这个重点。所以我今天的主日学可能就是讲的这些内容。那我还想跟大家再多讲2句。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开这个主日学的课，我的体会哈，就是为什么我们听了很多课，然后我们要一再的学习。其实上次我们就是上个学期在学校上课的时候，我就觉得受到很大的训练。比方说每次开始讲一卷书的时候，老师都叫我们把圣经合起来，然后从第1章讲到最后1章，让我们简单的用一句话讲说这一章的主要内容是什么。其实我就发现我根本都讲不出来，就是很少的几个地方可以讲出来。什么约翰福音316那个地方啊，比方说很普通讲。所以我心里就想说，我这学了那么多年圣经哈，就是可能一个就是没有用心去整理，再一个地方呢，就是我们对这个圣经到底在讲什么，其实不是很重视。其实我们比方说读经，读完以后就知道说我读过了一些一些小标题，其实看这小标题我大概还知道上面，但是讲不清楚。所以我是觉得说我们在主日学当中，我们要把那个纲拎出来是非常重要。其实我们想到，比方说我们现在在对自己的生命有问题、自己的问题的时候，或者对在牧养弟兄姐妹的时候，我们很容易抓到一些，如果我们熟悉圣经，我们可以抓到上帝的话。这些话，比方说在遇到试探的时候，我们真的是要一刀的切入，这个是与上帝的关系。我们比方说我们家庭当中有很多的试探，或者我们在教会人际关系中有很多试探，但是如果我们能切入这个重点，说这些事情都是跟上帝的关系，我们会少走很多的路，少讲很多的废话，然后也让我们自己和当事人就一下子就醒过来说，哦，这个是跟上帝的关系，所以我们就知道说从哪里生命从哪里下手去解决这个问题，包括他呼召我们。其实我觉得在教会发展的时候，我觉得一个门徒要领受呼召，我最近特别的感觉，这个呼召对我们太重要了，太重要。如果没有呼召，你什么都不能做。你在小组里做4个 W 你都做不了，因为没有呼召的话，你不知道你在干什么，这是真的。所以为什么说我们要有神的灵在我们的里面？对，可能这个主日会讲，不是我在继续讲，就是神的灵要在。所以我们口里讲的话，我们心里想的是要做神的工，要讲神的意思，不然的话，就根本做不到那个东西上去。所以我们要有呼召在里面。如果没有呼召的话呢，我觉得我们大部分的人
有一个感觉的属灵的高峰，然后就落入一个属灵的低谷，就是诸如此类的，就这样。所以没有呼召，心里说搞不定的，是人站不住啊，心里也有一个把握。所以我是想说，我们有这个心，神一定会纪念，然后一定会加添给我们。所以我们比方说我们今天学了30章，我们就知道说耶稣受洗啊，约翰福音是做什么？施洗约翰做什么的？他讲的那个道，他的施洗这里头真的我觉得非常非常丰富。然后讲到第4章，耶稣受试探，我觉得跟我们重点关系太大。所以如果每一章都把它这个重点抓住，我们心想我们很好用的，神的话真的就是脚前的路上光，就不会觉得很迷茫这样子。而且很多的时候，我们可以真的说，我是很多东西有蒙蔽在前面，我们可以靠着上帝的话来把这个蒙蔽来把它拿掉。所以我们要训练自己，就是有一个信心要训练自己，而且上帝是会给，这是最重要的事情，上帝会给。好，感谢主，分享到这里，那我就把时间交给晨曦，你那个装备啊，你有没有什么说的或者怎么样？讲得挺好。大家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感动啊？说一下吧。徐姐刚才说的，就最后补充的这2个是非常重要的，对我们对这个圣经的一个基本态度，我们对圣经基本态度。为什么要开这个课程？也是我们发现我们在这个我们一路以来的属灵生命跟读经的生活当中，我们需要这样的课程。所以为什么说我们下了那么大的功夫来开这个课程的意思？非常感谢大家能来，但是盼望在座的我们能够像传福音一样的叫你周围的弟兄姐妹来，好吧？像传福音一样，这样对我们每个人的生命都有助。好的吧，我跟你们说一说哈，其实我们的马太福音分成不同的5个讲员在说，在重新的研究，重新的在思考，根据我们的服事和生命结合起来的一个所谓的查经呢，我听了2次，我觉得都非常独到。这个独到呢，真的不是说照本宣科或者别人怎么说我就怎么说，我个人也觉得，甚至于超过了某一些的查经班吧。这里面有很深的信息量，特别是刚才徐梅姐妹的提醒啊，就是说我们读完了一卷书，读完了几章以后，我能不能够理出来一个头绪，这是我们的操练。就是很简单嘛，当主如果对我说话，说了我听是听了，但是我居然没有听出重点来，这点非常那个好。但每个人的重点都不一样，因为主对每个人说话的意思不一样。好，那我今天听出什么重点来了？我就简单的跟大家说，我还走来走去，然后我在里面也在听啊。2个自然环境，2个环境，2种氛围。2个人物，2种经历，这是我听到的重点，就很清楚了。第一个，旷野的经历，旷野这种氛围，这看起来是个大自然，但它代表的什么意思？兄弟姐妹讲得很清楚，兄弟传道他说，旷野的是我们必须经历的。还有约旦河，约旦河代表了恩典和悔改，这也是每个基督徒必须要有，就是2种。自然环境所代表的意思，当然，接下来是2个人物，这2个人物其实跟我们非常相关。虽然一个是先知中最大的，一个是神的儿子，但是现在呢，我们的生命里面，其实这2种人物的高我一定要有。第一个，耶稣的生命要在我们里面；第二个，当我们出去传福音的时候，施洗约翰的生命要在我们里面。我就不多说了哈，大家都可以从里面体会。第3个就是2种属灵的经历是必须要有的，一个就是受洗，是悔改得恩典的一个必要的过程；一个是什么？一个就是受试探，这个都非常重要。2个自然环境，2个人物，以及2种属灵生命必要的经历。
这个就是我学习到的。我觉得以前我没有这样理出来，但是我今天听，我就觉得上帝借着我们训练传道的口，就把这个条理啊，很容易就在第3章、第4章就把它给理出来了。特别是我明天要证道，我甚至都突然得到一个亮光因为耶和华神说，你把百姓带出来以后，要到这山上来侍奉我。其实这个侍奉就是敬拜的意思。这个敬拜呢，也不是我们一般认为的诗歌的敬拜，乃是真的就是我们要照着神的心意，照着神的话，来到他指定的地方，用他指定的心态和指定的方式来敬拜他。所以这一点就不容易了。大家都在敬拜，但是每个人都在照自己的方式敬拜，大家都在自己的地方敬拜，但是上帝要我们到这个山上来敬拜。耶稣基督是受试探的整个过程里面，这整个过程我们可以细节的讲，很多的解经、很多的查经都在讲的细节，但是我们训练传道把一个最关键的带出来，就是你无论受到什么，你的敬拜，你跟神的关系是最重要的，是神要提炼我们的，也是撒旦要拿走我们的。我们不要以为是别的，就是这个，就是我们敬拜上帝的准确度和那个亲密度。这个是我们受试探，魔鬼要拿走的。这也是我们受试探的时候，上帝要操练我们一个纯洁的敬拜他。建立关系的心，这就是我听到的重点。这一次的重点，就比以前我任何一次读圣经都要深刻的多。所以我们真的每一次都要把握，要鼓励弟兄姐妹来，你们也学习操练一下。读完一篇以后，你想这一篇我照我自己的方法能理出几个是上帝要对我说的重点，好吧？那我们一起来祷告。主耶稣，我们向你献上感恩，谢谢你借着马太福音，也借着你自己的思虑训练传道，把你今天要对我们这10几位你的门徒说的话都讲清楚。主啊，我们在你面前也领受到。主啊，我们听到是从传道来的。主啊，我们不但听了，我们也要消化。我们也要见证你的道，然后我们还要传道。主啊，求你帮助我们，帮助我们在2种环境里面，在2个人物里面，也在2种必要的属灵经历里面，来活出你的生命，到你指定的山上去敬拜你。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感谢主。好，谢谢。太美了。